从军事的角度来讲，一个地方只要占据地理位置重要，地形平坦，人口稠密，交通便利，资源丰富，经济发达等诸多因素中的两个因素，就非常容易成为兵家必争之地之地。比如马六甲海峡、波斯湾等。可阿富汗国内地形崎岖，没有出海口，除了资源丰富之外，几乎没有什么值得一提的地方，却成了不折不扣的大国坟墓。这究竟是为什么呢？阿富汗地处中亚地区，与中国、巴基斯坦、阿富汗、土库曼、乌兹别克、塔吉克等国接壤，地理上以高原为主，气候干旱少雨，地震频发，总人口3500万，国土面积64万平方公里。经济方面，阿富汗依然以农业为主，尽管阿富汗矿产资源丰富，但由于没有出海口，且本国地形崎岖，想那资源发展都没有门路。放眼望去，周边国家都比阿富汗有优势，阿富汗能够依靠自己的力量养活本国老百姓，都是一件非常难实现的事情，更别实现经济高速发展了。可就是这么一个连上天都不眷顾的国家，在最近几十年里，由于各种各样的原因，一直经受住战乱的冲击，成为了全球最不发达的国家之一。20世纪70年代，美苏争霸达到新一轮高潮，苏联企图在阿富汗扶持亲苏政权，跟亲美的巴基斯坦对抗。这时，阿富汗在政权在1978年出现了动荡，于是苏联为保住自己在阿富汗的地位，于1979年发动战争入侵阿富汗。遭到苏联入侵的阿富汗得到了美国等多国的援助，展开了大量的游击战，将苏联拖入了战争的泥潭当中。截止1989年苏联完全撤出阿富汗的时候，苏联为此花费了200亿美元，并付出了 1.5 万人阵亡的代价，阿富汗则由100万人因此丧生，600万人沦为难民。可惜的是，苏联军队撤出之后，阿富汗并没有迎来和平，政府管控能力不足，使得国内依然民不聊生。1994年塔利班组织成立，急助反对腐败，恢复商业，重建国家的口号很快赢得了广大民众的支援。到1996年的时候，塔利班就正式建立了全国性的政权。不过在塔利班建立政权之后，采取了极端的政策来对国际进行管理，因此塔利班政权又逐渐与国际社会走向对立。2001年爆发的911事件让美国大为恼火，随后派兵进入阿富汗，开启了世界性的反恐作战，塔利班政权快速倒台。塔利班政权倒台之后，美国军队在阿富汗长期驻扎，直到今天还有大约10000名的美军人员驻扎在阿富汗。美军在阿富汗战争中先后投入了3万美元，2000人阵亡，阿富汗人的伤亡不计其数。近些年来，美军想要撤出阿富汗，政府管控能力较差，使得塔利班又有卷土重来之势。如今这场无休止的战争还在继续，不知道何时才能够实现真正的和平。正如前面所说的，阿富汗土地贫瘠，交通不便，气候也不太好，为何能够引起苏联和美国的关注呢？后来仔细一想，还是霸权主义惹的祸。阿富汗虽然地理上不适合发展经济，可从军事上来讲，阿富汗是进可攻退可守的，而且处于几个文明的中心，不同的文明又代表着不同的宗教，不同的国家又代表着不同的体制，不同的文化，不同的宗教，不同的体制在这个地方相互交叉，使得阿富汗可以看成陆权的一个争夺点。因此，阿富汗虽然像一根钉子一样非常难啃，可苏联和美国依然前赴后继续抢夺，
有了海权还想获得陆权。大国的贪婪使阿富汗长期陷入战争状态，苏联和美国也都为此付出了惨重代价。所谓的世界大国，明明是自己跳进了自己挖的坑中，阿富汗却背上了大国坟墓的名号。不过但我想最可怜的还是阿富汗的平民百姓吧。通俗易懂的武器知识科普小站，欢迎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新兴国际 Wargames Airs On， 谢谢。